怎么一个人跑这儿来了？小溪想和那只小小鸟做朋友，可是它一直飞，小溪追着追着就过来了。对了，哥哥很想念苍明姐姐，要是他知道你醒了，一定会很高兴的。小溪这就去告诉他。小溪，还是让姐姐自己去告诉他吧，想必他会更高兴的。小溪还是暂时先替姐姐保守这个秘密，好不好？小溪听苍明姐姐的。小溪真乖。小溪追了这只小鸟这么远，肯定很喜欢它吧？是呀，小溪还只在故事里听过活生生会飞的小鸟呢。苍明姐姐，能把小小鸟借小溪玩一会儿吗？一会儿就好。这个嘛，这只小鸟可是姐姐的宝贝，可不能平白就给了你。啊，可是小溪真的很喜欢它呢。那这样吧，如果小溪愿意用胸前这枚宝石和姐姐来换，姐姐就将小鸟换给你，好吗？这个，就是它。不行不行，哥哥说过一定不能摘下它。可是这只小鸟多漂亮啊！姐姐就是借这块宝石看一眼，然后就还给你。小溪不再考虑一下？好吧，苍明姐姐，你只看一会儿就还给我，不然被哥哥发现了，他会不开心的。好。小鸟，小鸟，你快过来！小溪好痛！哥哥，苍明姐姐，快来救小溪！小溪，抬起头，让姐姐看看你。小溪今晚去看星星了，没碰见任何人，也没发生任何事，对吗？对，小溪什么也没有遇到。那快回去睡吧，等明天醒来，小溪又会变成平常的小溪。是，小溪这就去睡觉。过了江陵北上，应该就是巫山了。可为何航行如此之久，还不见巫山的踪影？我去主控室看看，别是无意粗心大意，使错了方向。哎，等等，你们看那儿，巫山。这里就是巫山啊！和我记忆中一模一样。从这穿过去，应该就能到巫山了吧？试试便知。走吧。
这里设置了一道灵力结界，该不会和从极之渊一样吧？住着修为高深的妖灵，所以设了重重结界。我能感受到巫山中有很强的灵力，但和一般的妖灵气息不同，更像是仙力。不如我试试把结界打开吧。一泽，让我试试吧。不要逞强。阮妹妹和巫山果然有渊源。我们快走吧。广州举目悉数遭毁，大祭司打算怎样弥补啊？你有何打算？请大祭司向下界最繁华的都城长安投放举目，否则我小小一介新王，力量可不足以使整个猎山部染上魔气。这到底是什么地方呀？这么壮观啊！看样子，这里以前是座宫殿。这棵花树好熟悉啊！阿软，在想什么？真正的喜欢，一次只能是一个人吧？啊，在下料想，应该是吧。阿软，为何突然问这个？我刚想起来，我曾经好像非常喜欢思优，可我喜欢的人明明是一泽你呀。我心里突然感到害怕，我怕我要是记起以前的事情，会不会就变回以前那个我了？会不会就不再喜欢一泽了？怎么办？阿软，你饿吗？啊？果然不饿，不饿才会有心思去想这个。喂，我在很认真的难过，你看不出来吗？看得出来，只是这种事，要我怎么说呢？我要是劝你忘记前人，那是小人行径；要是劝你不忘吧，我又心有不甘。与其左右为难，我宁可不想。况且，
如今的我实实在在站在你面前，我就不信会输给数千年前的一个影子。一泽，仙女妹妹，这个地方错综复杂，大家别走散了，赶紧走吧。走。神女生前未获思幽喜爱，然而她亡故后，思幽却陷入长久的自责。为什么思幽大人不接受神女姐姐？思幽大人，他本是影族的族长。影族追求力量，嗜好杀戮，唯一的弱点是不能受阳光照射。上天惩罚影族，天地连续出现了3个白昼，垂死的族人将灵力传给思幽，思幽成了影族唯一存活下来的人。历经劫难与灭族，思幽懂得众生皆苦，也开始有了悲悯之心。在神农的帮助下，思幽被渡为仙身，派去巫山保护和陪伴神女。其实思幽并非不喜欢神女，只觉得她太过温暖灿烂，像天际永恒燃烧的太阳般美好，而自己却属于黑暗。他内心有太多的郁结与伤怀，自认不配与神女比肩。思幽大人真傻，喜欢就要说出来呀，否则哪天像小溪这样醒来后什么都不记得了，该多可惜啊！是啊，喜欢一个人，哪有是非对错可言？哥哥，哈哈哈，来，小溪啊，你看我给你带什么来了？这是我专门找人从夏界给你带来的。刚才你们说什么呢？谁喜欢谁呀？我刚才给小溪讲思幽与神女的故事。怀月姐姐，你这个故事都已经讲了多少遍了？小溪，你是不是想起什么了？自从小陈教我记日记，小溪能知道每天发生过的事。怀月姐姐，我太喜欢思幽和神女姐姐的故事了，能再给我讲一遍吗？只要小溪喜欢，华月姐姐每天都讲给你听。怀月姐姐对我太好了。对了，属下有话想跟大祭司说。小溪，你乖乖在这玩，一会儿我过来看你。找我什么事？大祭司真的打算向长安投放举目。广州城的动静闹得很大，已经引起了太华观、百草谷等诸多修仙门派的注意。若长安一遭举目荼毒，人界恐怕会联手反抗，攻进柳月城。如果现在停手，灵阴将停止以魔气熏染剩下的族民。更何况下界那些人若无昭明剑，是无法隔开父系结界。现在柳月城已箭在弦上，没有退路可走。可是，没有可是，此事不必再议了。华月，你立刻率领族人展开迁徙行动，先将成功熏染魔气的族民送去龙滨宇，再派人加以守卫，
12个时辰，轮流守卫寂静之间。李英一旦有任何异动，即刻来报。属下遵命。记住，我们拿到昭明剑的事，绝不能让李英知道。大祭司，昭明剑心是否已有下落？邪异之徒已经起身寻找，此事你就不必操心了。是。一泽，怎么了？是不是有什么发现啊？大家有没有察觉，这里弥漫着一股哀婉的灵力气息？一泽，是不是发现了什么？一泽，你说嘛。这尊石像，以及这周边的布局，还有哀婉的灵力。若在下所猜不错，这应当是一座木塔。一泽，你的意思是说，这个地方是一座坟墓？也就是说，这里是我死后住的地方。我果然曾经死掉过吗？不会的，阮妹妹，过去的很多事你都忘了，或许木塔里是别人呢。我记得很清楚，这里的一草一木，一石一峰，我都这样熟悉。我还记得，当初偷跑到巫山上玩，被神农神上发现后，气得吹胡子瞪眼的。阿阮，我们能看见你，听见你，能触碰到你。你明明活生生的，好好的，不要怀疑。阿阮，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了，阿阮？仙女妹妹，你能看懂石碑上的文字？是不是发现什么了？阿阮，这上面的文字我也认不太全，大概意思是说，我巫山神女喜欢上了仙人思幽，向思幽表露心意，可惜思幽却不肯回应。没过多久之后，巫山神女就怎么了？就死去了。什么？真的死了？我真的已经死了。这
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阿软，你看，这上面还有很长一段文字，要不先往下看，或许还有别的解释。可惜，这上面大部分的文字我都记不太清楚了。于七，这是上古之时神农所创的天界古语。天界古语，莫非就是师尊曾提及的上古诸神所用的文字？不错。于七，这上面的文字你认识吗？待无一事。原来竟是如此。这上面写着什么？快告诉我。这块石碑上还残留着雕刻者的一丝神力。祷文的内容，你们自己听吧。生者有时尽，逝者永难追。这茫茫浮世，万物皆有尽期，生老病死，悲欢聚散。纵是仙神，又何曾例外？声音是从石头里传出来的。可这个声音又是谁的呢？这个声音，我记得，这是神农神上的。当年天竺倾覆之灾初平，大地圣灵凋敝。帝皇女娲以土为质，将命魂牵引其中，新的人与兽适才诞生。然大地生灵无穷无数，即便女娲神力广大，亦不免渐生疲惫。禹因此而希图另谋创生之法，虽以辟邪之骨制造一具仙人躯体，却始终无法使其具备情志。此时恰逢神剑昭明崩碎，而机缘巧合之下，禹察觉其剑心似有化灵之兆。剑心，昭明剑心，难道是被神农拿走了？小子稍安勿躁。可惜剑心业已碎裂，不复当初。禹向伏羲索取剑心，以神力将其拼合，并置入仙人的体内。仙人自此方有知觉七情，亦如常人。因其常往下界游玩，游喜巫山山水，故获赐名巫山神女。什么？我们要找的剑心，就是仙女妹妹啊！这怎么可能？如果阮妹妹是剑心的话，于七前辈怎么会不知道呢？吾是神剑昭明的铸造者，若阮丫头是剑心的话，吾早就察觉了。如果我不是剑心，那剑心在哪儿？要是找不到剑心的话，那我们……仙女妹妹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还想着找剑心啊？先听神农把话讲完。神女毅力聪慧，深得众仙神喜爱。可惜以剑心代替魂魄，违逆自然天道，并非长久之计。或因心绪起伏，神女体内剑心重有四散。于百般不救而不得，终究只得坐视其衰竭而亡。弹指之间，令其诞生又复夭折，历经世间诸苦。可见仙神若有一念之私，便将贻害无穷。神农神上到最后，果然后悔造出了我吗？阿阮，神女寂寞，于念及其生前留恋巫山草木，便将能回溯记忆的三世镜封入此石，佐之神力，以神女生前种种意念为基，于巫山山体内修成神女墓。
念之愿起死复生，东流万代无回水。予以一线神念驻留此地，愿同经历桑田沧海，以全心头憾愤。背负世间生死，百身莫待，万劫难赎。如无魂无魄，难及全相，未知归于何处。如若有灵，可愿相告，上下无女。这就完了？那阮妹妹是谁？按祷文上说，巫山神女早就已经故去了。三世镜，三世镜能回溯以前的记忆，或许我能从中找到答案。阿阮，我有种不祥的预感，还是不要去追寻答案了，好吗？我们这就离开此地，天涯海角，总有我们的容身之处。你是谁，一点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，你现在好好的活着，对吗？我们好不容易走到这里，况且我也想弄清楚自己到底是谁，而且还有剑心的下落，我不想放弃。能有你们陪着我，我心里一点也不害怕。不管答案是什么，我都能承受。怎么了？原来是这样。阿阮，你到底看到了些什么？我们进木塔吧，答案就在里面。但是，不管一会儿看到了什么，请你们都不要害怕我。这是最后一个秘密了。能和大家一起走到这里，真的是很难得的缘分呢。能认识你们，我很开心。走吧。哥哥说，现在开始迁徙了，将一批成功熏染魔气的族民送去龙冰屿。很好，消息真快。他还说了什么？拿到了昭明剑的事，一定不能让丽英知道。什么？神野已经拿到了昭明剑？还有，谢衣之徒已经去找昭明剑心了。昭明剑还有剑心吗？看来大祭司这回是要赶尽杀绝了。拿到剑身还不够，居然还要找昭明剑心，想置我于死地。如果小溪有件宝贝不想被人发现，你会藏在哪儿？小溪会藏在，
寂静之间。寂静之间，哥哥说，没有他的命令，谁都不许去打扰苍冥姐姐。小溪真聪明，这偌大的流月城中，最安全也是最隐秘的地方，可不就是寂静之间吗？这些是人还是草啊？怎么都和阮妹妹长得一模一样？这些是鹿草。鹿草。孤瑶之山，帝女死宴，其名曰女尸，化为鹿草。当年神女归葬巫山，剑心也随之葬入神女墓。10年久远，剑心逐渐碎裂，无数残片向外散出，其中有些落地生根，变成了鹿草，吸纳天地灵气，多年以后幻化为人形。每一个鹿草变成的人都和神女长得一模一样，并灵星继承了她的记忆。很多年前，突发了一场大地动，神木结界开裂，水流倒灌而入。有一枚剑心碎片从神木顺流飘到了巫山水边，在漆黑的水底待了很久，才变成鹿草，开始拼命汲取周围的灵气。有一天山洪爆发，将它冲到陆地上，生根发芽，最终化为人形。而这枚剑心碎片，便是我。什么？可惜鹿草一旦幻化成人形，积存的灵气便会开始慢慢逸散。等散到不足以支撑幻形，我就会重新变回鹿草。也就是说，只有等到100年之后，汲取了足够的灵气，鹿草才会再次幻化成人形。遇见谢衣哥哥，已是我第3次化作人形了，而且因为没有灵力支撑，连变成人时的记忆也很难留存下来。怎么会这样呢？可有补救之法？小子，若剑心完美无瑕，昭明又为何会崩碎？这其中的动荡，早已是注定之事。阮丫头，当年昭明出城，我便隐约察觉剑心似将化灵。那是我朝思暮想，既与剑灵见上一面，
却始终未能如愿。没想到，过了这么久，终是见着了。可我不是剑心，也不是巫山神女，我只是我是阿阮。阮丫头，吾明白，吾虽助出昭明，但却帮不了你。还有那些鹿草姑娘，古时铸剑师视剑如此，在吾眼中，你们都是吾的孩儿呀。其实剑心碎片化灵，还能变成人，本来就是奇迹啊！既然是奇迹，又怎能一直延续下去呢？之前2次幻化成人，连巫山都没能走遍。这次能走这么远，还能遇到大家，上天已经待我不薄了。难怪阮妹妹每次施法后都会晕倒。既然知道自身灵力散逸，为何不肯告诉大家？是啊，早知道是这样的话，我们就不会让你频繁使用法术了。哎呀，你们别唉声叹气了。自从有了绝微长老赠送的玄血藻晶，我的灵力散逸已经变得很慢很慢了。说不定啊，我比你们都活得久呢。阿阮，小子们，这木塔几经变迁，没有坍塌已属不易。此处不宜久留，有再多话，等拿到剑心返回路上再说吧。好，牧师就在前方，剑心就在里面，我们快点过去吧。